然后啊，因为那个预算有限，所以呢就自己做主持人了啊，就没有主持人了，就我全程我自己主持。然后看到这两天看到一本书，村上春树的书，说人应该怎么看待孤独啊。其实我想我很赞同他的看法，他是这么说的，人就是会要去面对自己的孤独，然后孤独就是不是说你要去向别人倾诉你的孤独，是孤独就是就像你往地上挖一个洞，然后你把它越挖越深，挖到某个点的时候，你会和这个世界上可能任何一个角落的人或者也好，会产生一种连带感，一种不一样的感知和联系。就像我，像我去演某个角色，去四个月在一个地方拍戏，然后呢等到播出的时候，我在四个月的时候享受这种孤独，在播出的时候就与你们现在在座的各位产生了一种某种特殊的联系。所以大家，我就想大家分享这个我遇见自己的一个过程，就大家会有的时候会经常去自己跟自己对话吧，就是我有的时候会这样，所以就做了一首这样的歌。接下来呢，我也想听听你们的故事，听你们在入场前都写了自己的小卡片，我什么什么我啊，那么就请工作人员把你们的故事搬上来，然后我看一下，挑选几个比较有特点比较特色的，然后选择他们来讲出他们的故事。那个字体都非常的，打哈，裤子太紧了蹲不下来。这个我选一个啊，我选个那个，这个第一个就很吸引我，他写了四个我，这个人是不是比较自我啊？我要选几个啊，选四到五个，然后哎，这个人说我错过我，看来他跟他自己有点东西，发生了什么很奇特的故事。好，这里还有个很厉害的，我骗了我。我看看啊，这里还有个更厉害的，我叉叉我。我再选一个哈，好，这个有个很厉害的，写了个我想揍我。好，这个我是052，把话筒递给052的那个朋友哈，听他说出他的故事。刚刚你说我问我是不是一个很自我的人，我觉得我写的我的最高境界就是忘我。厉害了，我中有我，我中又没有我，对，是这个意思。是，没了。你的故事说完了。故事说不完，说不完，对，故事还在继续，对，好，你替我们节约了时间。然后下面这个44，我想揍我。给那个话筒，在你的右边。哦，对不起，是大家逼我这么写的，为了吸引你的注意。大家不会逼你揍自己吧？那你就分享一个，就比如说今天的主题我遇见我，然后你跟自己平时可能会有什么样的交流，或者是跟自己有什么样的故事想分享给大家的。你替我撑下时长，不然时间不够了，你们多说一点，我就可以少说一点。从上海飞过来听你首唱会，可以吗？
可以啊，不来了吗？对啊，那还需要说我什么？我需要说什么呢？比如说我就像我说的，我们在某种程度上会有一种连带，然后呢，会有产生一种联系。你是怎么什么？因为什么你遇见了我？也可以说一说。嗯。其实作为前线吧，每次举起相机能拍你的时候，不管是机场还是现场，我们都是看不清你的，我们从永远都是从屏幕里面看到你，永远都是听着相机的咔咔声，会是我们产出粉的最大的安慰吧。你比较就是你，我们想抓住你每一刻的笑容，所以希望不仅在舞台上，还是在机场啊，或者在任何的一个场合，都希望你能笑着面对我们的镜头，看记得盯我们镜头哦。这真是，就是他说这个故事是我不知道的，就可能有些粉丝因为他们要产出物料，他们时时刻刻都要举着相机，然后呢他们还要不停地倒退，可能怕撞到别人，撞到柱子什么的，其实也是为了拍出很好的照片给帮我拍出很好的照片，然后呢也给大家粉丝们看，所以说我是不知道他们的角度，因为我从来不会举着相机拍别人嘛，对吧？所以我觉得啊，真的有打动到我，谢谢谢谢谢谢。这个33，我错过我。我认识他，我认识他，想起来了，想起来了，换了发型。今天来特意打扮了一下，哎呀！但是结果你上来之后还是很炸，还是有点好像是大红大蓝了。那个骗了我是什么意思？不是我不是骗你，我写的是我错过我啊，我没骗你。哎，是33吗？我错过我啊，对。这不是33货真价实，我错过我，你错过你。我解释一下吧，就是那个我的年龄可能比大多数今天来的粉丝，无论是男粉还是那些小妹妹都要大一些，要经历的也要多一些，要说也写了这个，其实它可以翻译一下，就是自己错过自己。其实呢，人这一生中呢，往往经常会感慨，就是我失去了多少，然后呢，当我得到多少的时候呢，我往往不会注意到这点。而且人有时候呢会去追求之前要的东西，达到一种忘我的境界。似乎很重要，但是其实那时候你已经错过了自己，也就是我错过了我。像之前最开始就是认识你，应该是在《云溪传》，然后之后是《近距离》，我还拥抱过你。对。然后中间呢，我就说一说我的故事吧。然后中间呢，我消失了一段时间，因为我也是，因为到我这年龄有家庭，也有事业。然后我去追求一些东西，但是我后来豁然开朗，发现就是很多时候我在错过我自己，然后所以今天我又出现在这儿，又回来了。好嘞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好，你不是每次都是陪你老婆来的吗？我这里这是你爱你老婆的一种方式。也是爱你的一种方式。哎呀哎，知道为什么你老这把你老婆拿捏得死死的啊？好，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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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缘分呢、啊？每次我看我都能点到你。好，这37，我骗了我，我骗了我。就是当时写的时候觉着可能。自己可能生活中可能其实会遇到一些不开心的事情，然后不顺利的事情，但是就觉着遇到这些事情的时候，其实有时候就是假设一下这个东西可能会变好，或者说自我安慰一下吧。就是当时想的这个，不太好的时候骗一下自己，然后可能会更好，就是有一种自我催眠，自我疗伤。对，是，其实我们大家生活当中就都会有这样的时刻，就比如说我拍戏拍不下去的时候，然后我就会默默地给自己倒数，就是算的什么时候要什么时候过，让这个日子好像好过一点。对，但是每个人其实还是要对自己未来充满信心，然后
然后去热爱生活，包括就是生活虽然给了你很多不好的东西，其实说不定它在背后带给你什么好的东西，这样去理解会不会好一点？啊、哦，会好一点。好好，谢谢谢谢谢谢。然后听了大家的故事，也会给我很多感触。其实作为演员，我觉得和每一个陌生人、每个不同的人交流，听他们的感想，包括说那些物料粉啊，他经常举的镜头，他看不到，他其实看不清我是怎么样，他要随时抓拍，就是完全站在我一个可能我看不到的世界的角度去看这个世界，所以啊，给我很大的触动。演员就是这样的，要和很多人去交流，才能更好的去理解你没有接触过的这种人群也好，去饰演那种角色也好，我觉得对我来说是很大的帮助啊。